这是谁呀？怎么把这些瓶子全部都给拿下来了呀？不行不行，我乔治一定要摆上去。这是一号瓶子，这是二号瓶子，这是第三号，第四号，五个，六个，最后这三个是七八九。快看姐姐，我这么快就把瓶子全部都摆上去了。哎呀乔治乔治，你全部都摆错了，不是这样的，你没看到吗？后面是有数字的，你全部都放错了。哎呀我拿下来拿下来。什么呀，我没有摆错，错了错了，咱们呀要看到这个数字，然后把这些瓶子按照数字的顺序给它放在下面才行呢。快看，第一个是二号瓶子，二号的话我们就把这两个窟窿头放在二号瓶子里。第二个是八号瓶子，我们来数一下哪个是八个呢？哦，配贝壳是八个。然后哪一个是五个呢？我来看一下，哦，这五个是蜘蛛。然后第六个是哪个呢？六根骨头。还有一号，一号是大壁虎。四号是大蚯蚓。三号呀是羽毛。七号呀是这些可怕的大手指。最后一个是九号，是大眼珠子。哎呀不对不对，刚才明明我乔治摆的就非常好，你为什么要重新摆呀？哎呀乔治，姐姐摆的真的是对的，你不相信问他呢。我不信我不信，明明刚才我乔治摆的就非常正确，你呀摆的就不对。